压的一片，这么多海鸥，哎，那还有大白蛋，我的天，那么多，这下牛牛有口福了呀，有海虹吃，还有大白蛋吃，哈哈哈哈，大家都跟我爹点赞，这些我都带回家给牛牛吃，怎么样？你们同意吗？哇塞，这海虹，他，哎呀，牛牛应该吃多了海鲜，有事没呀？我也不太清楚，但是我基本上带回去，我看他都吃。哎，你们知道吗？快抓快抓！这一只手干活呢，有点什么呀？有点慢呀。快点吧！有没有想来的，跟我一起抓？你跟牛牛一块吃，哈哈。哎，他这一下爆肚了，这一下。自己快点捡，哎呀，捡完了，应该是没了吧？这一块来啦，两个大白蛋，轻轻的，一会儿找个地方放着，放桶里一会儿就碎了。这里一堆美贝，看没？哇塞，我眼神也太好了，这为了牛牛吃这个美贝，没办法。我在沙滩上，我基本上都是找啊找啊找，挖啊挖啊挖。这么多，你看一小会儿，还有吗？还有，这是一窝啊，这是没了。大光鱼，你们看见了吗？哎，这还一个两条，哎呀，还有海虹，这上面长的什么呀？带回去再洗。张大口了，有活的，带回家给牛牛炖豆腐吃，两条，两条有点少啊，够他一个人吃了，这个不要了，开口了。海水口这今天水有点大呀，这一个海星，哎呀，水好深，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，抓起来让你们看看吧，哎呦，湿了，海星，手套你看都湿了。就为了让你们看看这海星，我不要啊！哎呀，这还有好多小圆杆也都在这儿。哎呀，我水好凉啊，湿了，带出去。这里发现了一个大的毛蛤蜊，哎，壳，我的天，说早了，这个不小，这个毛蛤蜊。小点声，这里有一个螃蟹。哎，花盖蟹不活了。哎，这又一个海星，哇，小脚脚都站着，哇塞，在这觅食呢。嘿，牛牛就喜欢收这个海星，我就不收了，家里太多了。拜拜，八爪鱼又来了，还一下两条，这下牛牛又有口福了，给他来个白灼八爪鱼吃，哈哈，进口吧。八爪鱼在这好长时间了，你看。一看就看出来了，哎，脑袋有点软呀，天凉了，嘿，有点不爱动它。这个地方石头比较多，鸟都喜欢在这儿。哇，三个蛋，还拿不过来一只手。哎，刚才我已经把那几个蛋，那俩蛋已经放起来了，这三个也要放起来。这里又一串海虹，哎呀，两串。哎，这是八爪鱼，还真是的。海带在这吃海带，来吧，进桶。这还一个海星，这海星这个爪都成这样了，嘿嘿，好漂亮呀，在这好长时间了呀，爪都断了，这个它能自然长出来，长出来就不动它了。拜拜。刚才我看见好像这还有毛蛤蜊是吧，漏了小毛蛤蜊，嘿嘿，一只螃蟹在这游啊游啊游，你看它背是不是有点痒痒，用这个爪一直在挠它的背。哎，翻过来看看，哎，哇，好多爪都没了。螃蟹不小，带走还是放这儿？我觉得应该把它放在一个安全的地方，这个地方比较安全，让它长长腿，长长爪。这也太幸运了吧，哎呦呦呦，又碰到搁浅的鱼了。哎，消失区不好走啊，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有石头，
哎呀，看看鳃，哦，可以可以，鲜红的，这叫鲅鱼，你们见过吗？这叫鲅鱼，包个水饺特别好吃哈。之后呢，这鲅鱼它能长到个一两米长，你们应该没见过那么大的。鲅鱼，大家多给我们点点赞，谢谢大家。这还有一个鲅鱼，看，看吧。哎呀，这鲅鱼活力可以，回家把这个鲅鱼给牛牛包饺子吃。鲅鱼包水饺好吃，你看这个盐特别的新鲜。这又一个鲅鱼，来吧，上货。还知道这个是干啥用的吗？这圆圈 这里边是那个养鲍鱼用的，以前的养殖场鲍鱼用这个。发现扇贝了，你看，哎呀，终于收获扇贝了。牛牛让我捡点这种扇贝，那个什么，他想吃，睁眼让给他蘸个料。他最近他愿意吃饭了，哎呀，终于熬过那几个月了，现在终于能吃点饭了。哎呀，前段时间把我给愁死了，捡回些海鲜他也不吃，这终于能吃点了，不吃全。哎，这哎，两个海参啊，我还没看见呢。嘿嘿嘿，小胖子，他前一段时间不吃饭，真把我愁坏了。一堆儿美贝，两堆儿美贝，哎呀了，今天了，这一说给牛牛吃捡回去，这海鲜蹭蹭的就找我，呵呵，直接上货就是，太快了这个，哎呀，这海鲜他也认牛牛呀，他不认我，真是的。这个地方全都是石头，这海鲜也太什么了，太好了，这大美味，哇，这个太大了，这个你看，哇，这个好多呀，这越多它越多，没了，还一个，这八爪鱼，哎呀，今天上货可以，哎呦，我太高兴了，带回家牛牛肯定也很高兴。哎呀，临过年了，亲戚，哎呦，两个亲戚都回来了，正好呀，回家这个八爪鱼，这也太配合了，这也海鲜，哈哈，这个螃蟹一看它就很凶，这大爪随时准备掐我。哎，哎呀，我经验，赶海丰富经验，你看，哎呦哎呦，加观众你们了，加粉丝了，哎呦哎呦，刚说要加粉丝，他回头就加我，他也不高兴啊。哎呀，看看这有八爪鱼没，给我放桶里，放心，这一个八爪鱼，水深八爪鱼直接不握不找石头钻了，直接这个海星，你看你们没看见吧，小海星太小了，这不要了吧，挺可爱的。哎，这个地方很容易有螃蟹。哎，这还一个八爪鱼，你看，粘在石头上面了。哎，这好像有螃蟹。哇，哦，轻一点，水浑了，油也跑了，油摸一摸，千万别掐我，没有，一个梭子蟹。哎呀，吐泡泡了又，听到我声音了。你看它的爪，你看它都是蓝的，你看没？在南方的话，它们好像叫蓝花蟹，是不是？还叫蓝纸蟹了？我也忘了。反正北方它叫梭子蟹，在我们这儿，活的还活的。嘿嘿，有好多朋友说是死的，所以我让你们看看是活的。扇贝来了，大扇贝。哎呀，小扇贝。这还一个八爪鱼，哎呀，真会伪藏啊！这个八爪鱼，你看，它就藏在这个海菠菜底下。哎呀，还从这路过，还真看不见它嘞。哇，这个地方好多壳呀！这有扇贝，这还有八爪鱼。你看这八爪鱼呀，在这不老实，这水都让它们给弄浑了。呵呵，不错啊，两个大八爪。
哎呀，来吧，扇贝我都直接忽略过去了。抓点鱼之前呀，扇贝冰箱里好多了，收获。你看这大生蚝，这就是生蚝，看没？这个回家煮个面条特别好吃，味道非常的鲜甜。